帝君，不必多礼。我今日要在藏书阁中查阅文典，不想有人打扰。是。陆明记忆中出现的就是这藏书阁，我们现在分头找。这么多高价书，陆明就算升官了，也跟以前一样，还是那么偷懒。愿无有言淡，平安喜乐。你每年都在为我祈福。可是如今我再没有办法替你祝愿了。怎么会有这么多腰带的书？这是我放细折的地方。陆明以前从不会在此存放其他书籍，查案要紧，这些私物留以后再说。有什么线索吗？没有找到任何线索，要不今天我们就到这里吧。再过片刻，巡更的仙师就要来了。走吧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是说，也许陆明在琉璃铺当中留下的幻影，不是在向我们告别。果然，鲛人的骨血杏书，可生不灭之火。这不灭珠，便是陆明用自己的血制作成的，这才是他想给我们看到的线索。九曜连珠，九曜连珠乃是万年难遇的奇异天象。严南，你看，这9颗星排成一列，遮天蔽日，在天地间结成法阵。这不仅是天象这么简单的事情吧？九曜连珠天象出现的时候，若以金蝉翼及天地灵气，再以仙力深厚的神仙仙灵化作容器，生祭九曜阵，就能炼就乾坤饮。乾坤饮，而这个乾坤饮，曾是修罗尊主玄烨所用，因其阴存狠毒，创世之战后便把它封禁起来，只有经历过创世之战的几位老神仙才知晓。上一次九曜连珠，正是仙魔大战之时。以仙灵作为容器，难道说北冥仙君当时大战归来之后，仙灵丢失，是有人故意为之，拿他的仙灵去私炼乾坤饮？可炼就乾坤饮所需要的金蝉翼，是3亿巫异族的法宝，此族早已灭绝。死于乾坤饮之人会发生什么异象吗？乾坤饮吞吸灵力，中招者仙骨淬化，难具成形。那我们去神官陵看看北冥仙君的尸身，不就真相大白了？
仙君，您总说您为仙一生操劳，若有一日羽化，您想长眠于天地，得六根安宁。可如今为了还您一个公道，必须强行开棺，扰您清静了。有颗棋子。帝君，好久不见。仙君，我尚有一分灵石，寄于你的棋子之中，以其与你心灵相通，传音于你。我的棋子。仙魔大战，我统管后方，为众仙分配法器、仙兽。大战前夕，帝尊曾嘱托我，若战事吃紧时，务必保全帝君。可是我于后方，你战于前线，我唯恐照顾不及，便暗中取走了你的一枚棋子，以其与你灵石相连。没想到多年以后，竟再次相见。若帝尊真是那神秘人，何苦救了我又要杀我？仙君这片心意，我竟毫不知情。如今生死相隔，隐约难以回报了。敢问仙君，当年大战究竟发生了何事？老仙被魔族逼至绝境，只顾防住眼前魔兵。未料一人从后狗来，我便拼尽全力，想看清他是何人。我抬起头，却看见了自己的脸。我即刻明白，此人会施傀儡术，可假扮他人，隐藏身份。我终究是抓不出他了。当年此事是我失察所致，如今要为天界辨明清白，不得不请仙君容我二人开棺，找到证据，为你报仇。此人处心积虑弑杀仙君，吸取三帝君神力，然后悄然脱身。其仙法之深，心机之沉，如何匹敌？倘若你继续追究下去，定然会危及自己的性命，你的身份也会被揭破，于天界再难容身。原来仙君早已知晓，应愿此生只为扶天地正道，哪怕身份揭破，削了仙籍，也要还无辜牵连之人一个正义清白。为了使命，无惧无悔，还请仙君开棺。也罢，我早知道会有如此结局，只是大势早定，若定要寻根究底，扭转乾坤，必然会危险重重。倘若必有一战，我相信帝君一定会拯救苍生，还三界太平。只是我还有几分私心。仙君可是挂念颜旦与于墨？请放心，若他们卷入局中，应愿必会奋不顾身，护他们周全。愿帝君平安功成，那这两个孩子就尽托付于帝君了。
仙君，龙鳞，这是当时余墨放在仙君身上的龙鳞。九旗龙鳞乃是灵根所化，坚硬无比，好好放在仙棺当中，不可能有破裂的。果然有人谋害了仙君，拿走了他们的仙灵，借此练得乾坤印。三界之中，有能力弑杀帝君的，只有一个人，那便是天帝。昔年创世之战当中，他带领仙神灭了修罗一族，而如今又以修罗邪法残害天界之人，他为何变化如此之大？以他的身份，揭破此事，形同颠覆三界。我们必须谨慎确认，若想找出真相的话，还得收集更多的证据。我知道，你与天帝情谊深厚，若是调查起来，你处境会非常的艰难。我有些担心你，你在明，他在暗，不能让对方钻了空子。你放心，燕南，我绝不会徇私。事关重大，我自责无旁贷。在没有拿到证据之前，我们不可贸然行事，否则就会身陷险境。燕丹，你还是先回夜兰山去吧。你是帝君，一举一动皆被瞩目。若我化成一个小仙士，反而进出许多地方更不易被察觉。况且，陆明在藏书阁中留下那个木盒，我必须要弄清楚到底为何意。既然你要选择一起留下来，我会护好你的安全。仙君，我定会为你讨回公道。仙君是余墨的恩师，在凡界暗杀你之人，又与九旗灭族脱不了干系。以余墨的性子，必定会手刃仇敌。我这就传信于他，将我们所查之事告知。待我们找到使者，可在百仙觐见之时，与天地对峙。但此时，我们还需九旗龙鳞，演乾坤印。哪个不要命的小崽子敢打扰本帅休息？应元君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老元帅，我是来知会你一声。7年我让你留下的房间，现在有人要来暂住了。我来，是给他添置一些物件。这房子本来就是你弄来的，你想带什么人就带什么人，知会我做甚，只要不打搅本帅休息就好。哎，应元君，你要带来的是一个女娃娃。老元帅，日后有人与你同住，你若整天酗酒的话，这样下去有失体面。哎，看来本帅以后不会有好觉睡喽。子期，
墨这信写的10万火急，让我们收到信即刻前往叶兰山。可是子期，你现在身在何处啊？天帝，我们互不相犯，你为何要杀我？清理战犯邪神，何须理由？子期，陶子气勾结魔族，理应拔仙骨碎仙灵，神魂俱灭，永不超生。若你要这般对他，不必等到我现身。你倒是没我想的那么笨吗？你到底想要什么？只要你放过他，我都给你。想要他吗？拿你的万魔之眼来换。子期，我给你，只要你不伤害他。东西你拿到了，放人！我答应放过他，可没答应放过你呀。这些都是演虚天宫时的物件。他竟帮我保存至此。星辰屏，是姐姐。颜淡，余墨为下界寻你，不惜断了龙角。相识不久的友人尚且待你如此，我这相伴而生的胞姐却无事可做，只能为你接一瓶星辰，祈愿你在凡界一切安好。余墨竟是为了我，去寻我的时候断了龙角。余墨，这份情谊你让我怎么还？颜淡，若你可以原谅我，大婚那日，我要亲手为你穿上这件嫁衣，希望你能心想事成，冲破一切天规，和应元君永远在一起。这些年姐姐一直在牵挂我，可如今我跟应渊放不下，也回不去了。你是何人？颜淡，好不容易扮成你一次，还被你看穿了。你为妖神，为何冒险来了天界啊？是发生什么事情了吗？
我就是想你了，回来看看你不行吗？姐姐，你为了救我，把你的半颗心给了我，让我有了重生的机会，谢谢你。你怎么这么傻呀？剜心那么痛，你现在恢复的怎么样了？我已无大碍了。你呢？身体感觉怎么样？恢复的好吗？你觉得呢？姐姐，我看到你给我收集的星辰瓶了。如今你也升了仙阶，而我在凡界过得快活自在。我突然想到，我们当时对着星辰瓶的许愿都已经成真了。那你有没有看见我为你准备的嫁衣呀？那也一直是我的心愿。你离开天界这么多年，是帝君收好了你的旧物，珍惜守护着有关于你的一切。他心里是有你的。别再说了，姐姐。他要守护的远远不止这些琐碎之事，还有3界苍生都在等着他呢。我现在觉得，其实不是每段感情必须要有结果的。我与他，我已不做妄念了，只想护他安康。你呀，明明心里就有他，为何要逼自己放下呢？3界终有安宁的那一天，到了那个时候，也许帝君就可以放下责任，与你相守一生了。我已经长大了，你怎么还跟小时候一样安慰我呀？你放心吧，这些年来，我已经学会了珍惜当下，莫问前程。我跟他，我不想再强求了。关于应渊君的事情，你不想多说，那我便不再问了。不过你此次偷偷跑回天上，一定是发生了什么事情。难道跟我都不能说实话吗？我们所查之事涉及天地，若是被他率先察觉，定会被其灭口，还是不要牵连芷溪为好。颜淡，我知道你有事情瞒着我，可是你不要忘记了，你的这里已经有了我的半颗心，你的性命不再是属于你一个人的了。无论如何，你要让我知道他的安危。姐姐，你之前就和我说过，天界有人袭击了帝君，而此次陆明失踪之事，想必你定也知道了。你这次冒险回到九重天，定是为了查验此事。颜淡，你和我约定过，你我之间要彼此信任，不离不弃。如今，你要食言了吗？好吧，什么事情都瞒不过你。今日医官可向我抱怨，说寻不得你踪影，无法医治。今日怎么得闲，杳无医须啊？帝尊此前教导应渊，为仙者应当克己。您从不饮酒，亦不喜仙人贪杯。今日不知帝尊为何会携酒而来？大战之后，吾深有感触。一生苦短，往日这天界的清规戒律，实属无趣，不必桎梏己身。帝尊变化之大，应渊颇感陌生。人非金石，怎能不变？帝君，你往昔不也是无情吗？下界历难，回来之后，不也为情所苦？你不是也变了吗？时隔数年，我重返天界，对天界事情很多都很生疏，便去了趟玄心崖住了几日。获得老元帅提及一事，我想不明白，
据说当年大战之前，帝孙曾说过太幽难当重任，可不知为何如今，他能破格提拔为仙兵总管。此事甚是无奈。你要知道，太幽是湾云帝君的弟子，湾云帝君战死，吾心甚痛，时常想念。所以，现在三界无事，我就破格提拔太幽为总管，以为湾云帝君在天之灵。好了，天界之事有吴掌管，你方归仙位，身体尚未康复，就不要那么费心了。应渊只是担心帝孙事务繁多，只是想替您分担一二。我回九重天那日，帝孙才说过，必定会查清楚仙魔大战之内情，以及凡界偷袭之人。这过了几日之后，不知帝尊可有结果呀？无疑有几个怀疑的人选，正在一一探查。帝尊，那偷袭者常用无影兽来与人传信，我已经查探过了。天界诸多仙官也得以佐证，在玉清宫之中，许多人都听到了无影兽的轻啼，想必此人便在宫中。不错，你的想法与吾一致。此人喜好收集和喂养各种灵兽，而且在你下界之时，他偷偷下界，甚是可疑。此人便是吾的贴身侍官陆明。帝君，吾听说陆明与你关系甚好，他有没有趁此机会暗害于你？不知为何，陆明现在不在宫中，寻不到踪迹。要不然，吾一定亲自将他绑来，让帝君审问。我对神秘人所施的7日同命咒，如今还剩最后1日。我若能探出他手中的印记，便是铁证。许久未见帝尊，甚是想念。记得你年幼时候，吾曾单手与你过招，那今日就重温一下儿时之梦。吾单手与你过招，请。帝君，吾就说了嘛，怕伤着你。多谢帝尊手下留情，应渊无碍。你仙体方愈，今日就点到为止。天色也不早了，吾该回宫了。此番错过，7日同命咒终究无用了。帝尊向来不喜我义气，自己也不善艺术，为何如今他随手一摆，却能完满复盘？难道……真没想到，陆明竟用自己的骨血
为你们留下了线索。他生前曾多次来到妙法阁，每次都会在这个柜阁面前停留。我想这其中一定另藏玄机。怎么又是腰带？我之前在藏书阁看到陆明留下的木盒当中，全是与腰带相关的书籍，可他生前对法器还有配饰毫不在意。他这么做一定有什么原因。这些腰带从何而来？诛仙都会定期更换法器用物，而换下来的旧物就会暂时放在妙法阁中。这个柜阁就是专门用来存放各位仙君腰带的。诛仙君更换法器的记录你还有吗？给我看一看。有的。你看，这2页为什么是空白的？有2位仙君从未更换过腰带，所以就没有记录。一位是帝尊，还有一位就是应渊君。为何？仙魔大战过后，帝尊就再未更换或修缮过腰带了。推说是因为故人皆逝，所以格外珍惜旧物。而帝君不愿更换混元玉带，是因为上面有你亲手绣的四叶汉带呀。他上千年来都没有换过腰带吗？自你出现以后，从未更换过。